我在最脆弱的时候走上了中国好声音的舞台，刘欢老师对我唱歌上面的肯定，给了我很大的鼓励与温暖。节目播出以后，我受到了很多的争议，但是我想，不管是好是坏，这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吉海星是我团队里一个非常稳定的歌手，这一次呢，我希望他跟以前3次有一点变化。英文不是我的母语，所以说唱起来会有一些困难。OK，你的词儿尽量弄得清楚一点。这2天我在拼命的练习，把他想要唱的声音毫无保留的表现出来。今晚站在这个舞台上，我会抛下一切的顾忌，安心的把这首歌给唱好了。我只是我是快乐的、坚强的徐海星。